第一課：植物的繁殖。一、植物怎樣繁殖後代？一般有花植物的果實裏有種子，用來繁殖後代。此外，有些植物還可以用根、莖或葉來繁殖。二、花的各個部分與植物繁殖有什麼關係？雌蕊包括柱頭和子房，柱頭接受花粉，子房發育成為果實。雄蕊製造花粉。花冠由花瓣組成，吸引昆蟲傳播花粉。花萼保護未開的花。三、花怎樣結出果實？花粉從雄蕊傳到雌蕊的過程稱為授粉。植物授粉後，子房會發育成為果實，果實裏藏有種子。四、植物利用哪些方法傳播花粉？一、以花蜜、香味或顏色鮮豔的花瓣來吸引動物傳播花粉。二、借助風力把雄蕊的花粉吹到另一棵植物的雌蕊上。五、植物怎樣傳播種子？以風力、水力、磁力、借助動物等方法把種子傳播。本課總結：植物的繁增。植物的種子發芽後會長出根、莖和葉，有花植物長大後會開花和結出果實，而果實裏也藏有種子，可以長成另一棵新的植物。有些植物還能以本身的根、莖或葉來繁殖，開花和結果。花一般由花冠、花萼、雄蕊和雌蕊組成。花萼會保護未開的花，雄蕊會製造花粉。當雌蕊接受了外來的花粉後，子房便會漸漸發育，最後結成果實。花粉的傳播。有花植物需傳播花粉來繁殖，它們通常以花蜜、香味或顏色鮮豔的花瓣來吸引動物傳播花粉。部分植物則會借助風力把花粉吹起，落到另一棵植物的雌蕊上。種子的傳播。很多植物依靠種子繁殖下一代。不同植物的果實和種子各有特徵。植物會通過風力、水力、磁力、借助動物等方法，把種子散播到較遠的地方。第二課。動物的繁殖。一、為什麼動物要繁殖後代？動物會經歷出生、成長、年老和死亡的階段，動物必須繁殖下一代，才能夠讓物種延續。二、胎生動物是怎樣繁殖的？動物的受精卵在母體內發育完全後，才從母體產下的繁殖方法，稱為胎生。母親會分泌乳汁來餵養初出生的幼兒。三、卵生動物是怎樣繁殖的？動物的受精卵在母體外發育成長，再孵化成幼兒的繁殖方法，稱為卵生。四、不同的動物在成長過程中，形態有什麼變化？部分卵生動物在成長過程中，體型和形態會有明顯的變化，例如蝴蝶和蛙。本課總結：動物的繁增。動物一般會經歷出生、成長、年老和死亡的階段。由於生命有限，動物必須繁殖下一代，才能讓物種延續。動物的繁殖方法大致分為胎生和卵生兩種。胎生動物。胎生動物交配後，雄性的精子與雌性的卵子結合，成為受精卵。受精卵在母體內發育成為胎兒，胎兒從母體吸取營養，待發育完全後從母體產下。剛出生的幼兒一般都是由母親餵哺乳汁長大的，例如牛、羊等都是胎生的。卵生動物。卵生動物交配後，
雄性的精子與雌性的卵子結合，成為受精卵，胎兒吸收卵內的營養，在母體外發育成長。經孵化後，發育完全的幼兒會破卵而出，例如雞、蜜蜂等都是卵生的。部分卵生動物，例如蝴蝶和蛙，身體的形態在成長過程中會有明顯的變化。第三課：青春期的生理變化。一、什麼是青春期？青春期是由兒童長大至成人的必經階段，每個人的成長速度不同，進入這個階段的年齡也有一些差異。二、哪些健康習慣有助青少年發育？我們的發育受遺傳影響，而均衡的飲食、適量的運動和充足的睡眠能幫助我們發育得更好。三、青春期男女的身體會出現什麼變化？進入青春期，男性和女性的身體會快速成長，身體會產生明顯的變化。男性和女性的生殖器官逐漸成熟，顯現特有的性徵，身高和體重顯著增加。四、男性的生殖系統是怎樣的？男性的睾丸開始製造精子，可能會出現夢遺的現象。五、女性的生殖系統是怎樣的？女性的卵巢開始排出卵子，假如卵子沒有受精，增厚的子宮內膜會脫落，混合血液經陰道排出體外，稱為月經。六、女性在月經期間要注意什麼？在月經期間，應該保持個人衛生和心情愉快。7. 怎樣獲取青春期生理變化的正確知識？向父母和老師提出疑問。瀏覽正確的性教育網站，例如香港家庭計劃指導會、衛生署學生健康服務網站等。本課總結：青春期。青春期是指兒童逐漸長大為成人的過渡期，大約是11歲至19歲的階段。而每個人進入青春期的年齡都不同，影響發育的因素。我們身體的發育受遺傳、飲食、運動、睡眠等因素影響。平時多做運動，注意飲食的營養和有足夠的睡眠，可以幫助發育。不過，受遺傳因素影響，我們天生各有不同的特質，應該學會接納自己的特點，不必跟別人比較。男性和女性的生殖系統。進入青春期的男女，身體會出現明顯的變化。在這個階段，生殖器官逐漸成熟，男性和女性顯現特有的性徵，也具備了生育能力。男性的睾丸開始製造精子，並可能會出現夢遺。夢遺是正常的生理現象，對身體沒有害處，只要注意個人衛生便可。女性的卵巢開始排出卵子，假如卵子沒有受精，卵子會自行分解，而增厚的子宮內膜便會脫落，混合血液經陰道排出體外，稱為月經，約每28天出現一次。獲取青春期生理變化的知識。青少年對自己身體的變化產生疑問是正常的，我們可以透過不同的途徑，例如正確的性教育網站和向師長請教，以獲取青春期生理變化的正確知識。第四課：青春期的心理變化。一、青春期的男女有什麼心理變化？青少年進入青春期後，思想、情緒和行為也會轉變。青春期的心理變化是因人而異的。二、怎樣和家人融洽相處？耐心聆聽家人的說話，彼此了解和體諒，
保持良好的溝通。3. 朋友對我的影響有多大？青少年喜歡合群，重視朋友對自己的看法，並會學習朋友的言行，來獲取朋友的認同。4. 怎樣和異性朋友融洽相處？和異性朋友相處時，要注意保持適當的距離，避免和異性單獨約會，避免性別定型，並以大方的態度相處。5. 外在美和內在美，哪種較重要？青少年注重自己的外表，但也不應該忽略內在美和品德的重要。6. 青少年遇到困難時，可以怎樣做？嘗試用積極樂觀的態度面對困難，有需要時向父母傾訴或和朋友分享。本課總結：青春期的心理變化。進入青春期的青少年，除了生理上的變化外，心理也會轉變。他們可能對自己、別人和事物會有新的看法，與家人溝通。青少年在成長階段，渴望獨立自主，較抗拒事事聽從家人，學習表達自己的想法，與家人建立良好的溝通方法，顧及家人的感受，可以減少誤會和衝突。與朋友和異性相處，青少年喜歡群體生活，重視朋友對自己的看法，也開始注重自己的外表，和模仿朋友的言行和打扮，以獲取朋友的認同。假如朋友慫恿自己去做不當的事情，我們要拒絕對方並加以勸導。此外，青少年開始對異性產生興趣，喜歡結交異性朋友。與異性相處時，我們要注意一些地方，例如彼此以大方的態度相處，保持適當的距離等。只有互相尊重和欣賞，才可以維持長久的友誼。面對轉變，面對不同的轉變，我們容易感到壓力，因而影響情緒。我們要保持心理健康，學習接受自己，並以積極的態度處理問題。受到情緒困擾或遇到困難時，我們可以向家人、師長或朋友傾訴，他們的支持和關懷有助舒緩情緒，他們的經驗可以幫助解決問題。